干嘛呢？在这里祸害？和面呢？来，看看，我给你腾了一个梨啊，哇跟人家小的，这里边儿哇，还有水了。这是料的冰糖，你们看着这汤黏糊吧？嗯，哎，这冰糖还没化净呢，没事。可能腾一会儿小。哎，哎，你尝尝甜吧，你不是已经有点磕头吗？我给你整了一个这梨，怎么样？哇，超级好喝。人家他们放的是里头放点花椒，我怕你不吃那花椒味儿，没给你放花椒。嗯，把梨也吃了，这个好吃的吗？这个好喝。把梨吃了。要是好吃，我都刚才这回那个嘛，我煮的面叶儿，火小，它应该都是没腾好这个梨。看这回熬翻，嗯，火大了腾，把梨腾烂了就行了。嗯，真好喝。这个那个嘛，治咳嗽说对嗓子好，吃点梨。妈，你来尝尝。我尝尝，好喝，很好喝。主要汤太少了。汤多了它不淌出来了。哎，可不呗，酸溜的哈，又甜，我都放了2块冰糖。赶等着我再买点梨。这冰糖没整化的哈。一会儿吃饭啊，喝点那面叶儿，给姨给的。面叶吗？是面叶。这个豆豉啊，哦。都是人家那是蔬菜整的，反正都是好几样的，红的、绿的。嗯。来，生灵儿，你把梨吃了吗？了了。你看我给你煮的面叶儿，这都是面叶儿，看了吗？尝尝，有味儿吗？有味儿。别别看手机了，吃饭。你看都是注意这样的面叶儿，你看看，这红的有这红，哎，慢慢点，有红的，有紫的，那生的不能吃啊。还有这个黄，这个是绿吧？也有黄，这是黄，这是紫，这是红。滑溜溜的。那滑溜溜有嚼劲，跟那黑面条一样。这都是蔬菜整的，好吃吧？好吃。有嚼劲是吧？看这尝尝绿的，这是绿色。要不你就使小勺。我尝尝，这饼葱花饼就这么做的，你吃啊？好吃。好吃吧？这都给咱那时候煮的那豆豉啊。哎，这么多炸面吗？这不能。还有面条儿你要愿意吃，赶饿回来，再给你做一回炸酱面。再给你做回炒面。炒面。啊，是那黑面条儿。哦。